虽然目前鸡卵的产地价少已经为1斤43块半的观点达到32块半，差不多10块左右，不过买的人算是真少。农业部是呼吁业者要爱落价来刺激消费。杂粮店鸡卵供应无问题，想买偌济就买偌济，甲进前大欠卵，抑个排甲长岛度买卵情形比起来是天差地别。热天鸡卵需求量较低，产地价少也为43块5，落到32块5，60外块，创近2年新低。不会因为价钱低然后多买一点？不会，就是需要就买。变便宜有影响你的消费行为吗？不会，一样。最近卵较无人买，介绍者一直人暗过，那个也无办回买去。台北市卵商公会表示，一箱介绍也早就会破1800关价，等甲今卖840，一条只剩4块外。另外买去无好原因，无度讲会准。农业部是希望末端的业者应该适度来降价。大概剩下1半不到的价钱吧，跟最高点比起来，这几个礼拜看起来似乎不尽理想，买气还是非常差。所以鸡蛋现在以整个市场来讲是有比较多的，比较稍微偏多。真的呼吁我们所有的这些消费卖场的部分，能够的鸡蛋能够做适度的降价，因为适度的降价也能够刺激消费者的一个需求。看放电管，老卵一条15块，问头家鸡卵已经落价，老卵是不是考虑袂较俗呢？会起伏嘛？那意思是价钱一直改来改去也很麻烦嘛。消费者会不会跟你猛攻啊？现在鸡蛋变便宜，你还卖15块？不会耶，他们还是能接受的。对对对。针对地欢喜国民党团提案将公牛收购介绍，为每公斤16块提悬到34块，案件已经经过一度通过。前农业部长陈吉中伫面册批评，和台湾农牛产业倒退愈20年，提悬收购介绍，敢若会互生产关过需求，反倒来互稻米大落价，批评政治力严重干涉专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